许久未见的赵又廷今天现身东区街角花店，跨刀演出萧煌奇新歌《好好先生》MV 的男主角。OK， 那我让你去救他好了。哦，好，麻烦你哦，欢迎你，你去吧。今天记者会上，导演陈映之现场还讲解萧煌奇新歌的 MV 剧情。我们就是会让达娜在门口，就是脚踏车坏掉了，然后马克要过来帮他修脚踏车。可是煌奇又、对，可是煌奇又在店里面拿了一盆花，要问那个马克说：“哎，这个花是怎样子的？”为了感谢赵又廷的情谊相挺，萧煌奇特别送上他经营的按摩店 VIP 钻石卡一张，并特别为赵又廷按摩。好，可以，好 ，OK， 好，我们上来，好，45度角。台湾情报记者郭秀珍台北报道。